南宋年间，金兵入侵，中原大地战火不断，数十万中原百姓遭到金兵的杀害，冤魂无处可去。天天打仗，我们怎么活呀？哎。一日，观音菩萨云游到姑苏城，看见人间疾苦，心生慈悲，决定施法超度冤魂，普度众生。于是菩萨化作一位妇人，手持杨柳净瓶，来到冤魂集中的地方，用石头叠成数丈高的高台，然后加敷于石台之上，念诵大悲咒，每念一千遍，菩萨便用杨柳在净瓶中蘸一下甘露，撒向空中，然后继续诵念。当地百姓看见妇人在此地筑台念经，十分不解，议论纷纷，他这是做什么呢？念念有词，像是在念经。菩萨对众人说道，你们现受金人欺辱，有数十万人冤死，这些亡魂三界不收，六道不管，流散在外，我今天有缘来到此地，慈悲超度他们，所以发愿筑台，诵经四十九天，便撒杨柳甘露，使他们早日脱离苦海。众人听说，纷纷感恩，也坐在台下跟着菩萨念大悲咒。南无喝辣达那多拉耶耶，南无阿利耶。四十九天后，菩萨诵经期满，观音菩萨见众人发心一起超度亡魂，现出真身。此次战争不断，皆因尔等平日争勇好斗，不敬三宝，积累冤结，日后尔等必须诵经持戒，礼敬三宝，乐善好施。众人纷纷拜倒，齐声称呼，感谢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救度我们。战争结束了，百姓过上了安居乐业的生活，为感恩菩萨诵经救度大家，众人在菩萨诵经的地方建造了一座寺庙，庙中供奉着一尊观音菩萨诵经洒水的法像，也画了菩萨的宝像在家中供奉，吃素念经，放生祈福，感恩菩萨救度的恩德。这次观世音菩萨的显化就是水月观音。